姐妹们，过个年你们胖了几斤呀？刚刚空腹我上身称了一下，有90多斤了，差不多胖了有3斤多，太难了，真的是应了那句话，每逢佳节胖几斤啊！赶紧喝起来这个燕儿，回老家都忘记带上它了，真的是零糖零脂的，除了可以保持身材，然后对这个地方也非常好，喝起来。放3勺，再来放几片黄枣片，甜食我就不放冰糖了，好，可以了。再来给孩子们打一个非常有营养的豆浆，核桃、黄豆、花生，洗干净放破壁机里来，放几颗土冰糖，加水，把盖子盖上，隔烟罩。选择豆浆功能，这个是甜玉米粒，今天给孩子们做了一个奶香玉米烙铁，高一点孩子喝的纯牛奶，打入1枚鸡蛋，加入2勺淀粉，搅拌均匀，搅拌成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平底锅喷油，倒入调好的玉米粒，给它摊平，盖上盖给它焖3分钟。时间到来了，哇，好香啊！撒一些黑芝麻，奶香玉米烙出锅，切一下，切好了，奶香玉米烙，贼香。再来用全麦面包来做几个3明治吃，来炖几个鸡蛋。午餐肉，少加了1块午餐肉，再放一瓶小米，煎好盛出备用。现在去做3明治，撕开全麦面包，放一片生菜，给它对折一下，放入煎好的鸡蛋、午餐肉。挤上沙拉酱、番茄酱，把另一片全麦面包盖上去，微压一下，切开，看一下，是把那3明治拉盘，3明治。这更难了。玩具路，玩具路。哇，这个好多。你在干嘛？我们在玩什么？这个嘞？还在玩搅拌。有不同的鞋鞋，好不好？搅拌。你的鞋鞋呢？对。你的鞋鞋呢？你不看鞋子脚在不冰吗？脚脚，这是什么？玩具。先去穿个鞋子，拿个去，去这鞋鞋。你在这里什么？拼高跟鞋。这个给你。好，洗了一下车厘子，再来一些黑芝麻丸。刚刚做奶香玉米烙的时候还剩了一些牛奶，给它加一些进去。可以吃早餐了。吃早餐了，来了，妈妈。洗手吧。好的。手洗干净啦，洗干净啦。来，过来，好吗？吃吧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嗯。大口咬汉堡。拿稳哈。好的，我吃这个。你先把你那个玉米烙吃完，先对一双手，一双手划走了，应该要用一个牙签固定一下，家里有牙签吗？滑走了，滑走了，没划走，快吃，滑走了，滑走了，滑走了。好像啊，快吃汉堡。哪个？这个啊这个这个？不是，不是哪个？这个？让我这个不是哪个？这个哦，这个。是吃完手上的先，吃完手上的先，好不好？快吃吧。不是这个不可以，吃这个吃完再给你，好不好？这个这个吗？哪个？哦，拿起自己。这个呢？这好吃吧？
桃子真好吃吧？又不烫。啊，小花猫，小花猫，小花猫，快吃，别调皮。小花猫。吃的干嘛？你那个手是带了一个扳指吗？对，好的。还贴了创可贴呀？你在笑爸爸？你在笑啥呀？快吃啊！快点吃这个面包片好吗？什么不？面包片。姐姐也在吃呢。加油！妈妈，面包片呢？姐姐马上吃完了。妈妈，面包片呢？面包片。这三明治好好吃啊，对，好香，好喝。好喝吗？那我再发单。加油！不可以，不可以。不能调皮啊！那这好喝啊！爸爸搅拌一下，妈妈搅拌一下。妈妈也搅拌一下，要不要妈妈帮忙？好的，不要了。谢谢妈妈。不客气。你也要啊？你也要吗？你为什么看着我吃什么你就要吃了？这个是我的。他就是蠢你。来吧，我的棒棒拿过来。要对姐姐说什么？你的手，姐姐给你东西要说什么？小姐姐，不要客气。乖乖吃吧。你好，不要这样子，多好，真的。你躺着在吃。